福原爱因为现代人婆媳问题婚姻破裂，女儿回娘家吃年夜饭孝顺。台湾人与公婆同住比例平均只有 12.2%。 20福原爱与江宏杰婚姻出现危机，一堆分析终止指其婆婆，还说成现代人遇到的婆媳问题。但事实是，台湾有将近九成的女性不会遇到婆媳问题，因为现代台湾人既不管父母死活，也不管公婆死活，早就不跟老人同住了。根据卫生福利部中华民国108年15到64岁妇女生活状况调查报告，与公婆同住比例只有12.2%。福原爱居然与公婆同住，应该是绝大多数台湾人死也不愿意的啦。新号媒体对福原爱公婆与母亲合照大做文章，谈现代人遇到的婆媳问题，但事实是现代人只有极少数会与公婆同住。新号卫生福利部中华民国108年15到64岁妇女生活状况调查报告指出，女性与公婆同住比例只有12.2%。根据沈正南医师的文章，他并不认为婆媳问题是问题，他也指出，根据内政部调查，1973年台湾有43%的已婚妇女与公婆同住，1998年降到了36%，而到了2011年更只剩14%，城乡有明显差距，台北市婆媳同住比例只有7%。由此可知，明明是少数人会遇到的问题，怎么搞得好像大多数婆媳会遇到的麻烦？就像这几年一些虚伪的男女平权人士强调，也该让女儿回娘家吃年夜饭聊表孝顺心意，但其实年轻夫妻不管双方父母死活根本是常态。在我看来，讲什么谁回谁家吃年夜饭都很虚伪，明明就都是一年回家一趟，然后大演戏。如同 ICU 医生陈志京贴文指出，许多女儿在初二回娘家强硬把父母带去急诊弥补内心的愧疚，或是嫁掰的孝子硬把父母拖去医院，有必要吗？正如我在女儿除夕回娘家吃年夜饭的虚伪孝道 ICU 医生陈志京踢爆台湾文化天边孝子症候群嫁掰大爆笑所指出，有一个方法可以证明这些天边孝子孝女究竟是不是嫁掰的孝道，例如这些父母如果被检查什么慢性病，天边孝子孝女难道会在平常上班时间请假回乡带父母看门诊吗？别痴心妄想了，那是万里挑一啦。新号 ICU 医生陈志京在脸书指出，台湾文化天边孝子症候群。然而，现代人不管父母死活或直接把老迈身心障碍父母丢给外籍看护24小时死守，这也是有台湾特色的孝道文化。我对新时代的台湾文化没有特别要谴责或褒扬的想法，因为人类进化到某一个程度，很多不需要的就会退化，这叫演化论。尤其现在台湾少子化，台湾人不把父母丢包，难道要同归于尽吗？因此，现代台湾人不管父母死活没啥好苛责的，但一些人说什么女儿除夕回娘家吃年夜饭就是孝顺，那也太嫁掰了，一年回去看一天就是孝顺，只有一天的演戏都不是孝顺好吗？至于现代人婆媳问题其实非常稀少，什么吃一餐饭也可以嫁掰成孝顺不孝顺也太虚伪了，没必要把台湾文化搞得更乌烟瘴气。除非这些人把逢场作戏年夜饭当成一种孝道，这种当代台湾文化那就另当别论了。 Blackjack 2021年3月4日，曾与婆婆睡同一张床，手把手教料理从福原爱婚变看现代人遇到的婆媳问题。2021年3月4日11点33分， UDN Star Lily。日本前桌球选手福原爱2016年与台湾桌球选手江宏杰结婚，两人婚后时常在